顾客提供的照片，我是这样画的。抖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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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，马姐，有什么喝的怎么说？用维语啊？一起的安比尔奈尔塞巴尔曼。抖音。我叫阿比达阿迪丽，可以叫我小达。我今年21岁，来自新疆。我的父母都是在新疆艺术剧院杂技团工作的。阿迪丽，对。对，是我父亲。他是你父亲是吗？对，是的。所以你也能走钢丝吗？我之前在马戏学校是练走钢丝的。对面的男生有没有觉得有一阵心慌慌呢？如果你们以后犯了什么错，罚你们站钢丝。抖音。先生您好，问您个问题啊。您好，您收到了最贵的一个生日礼物是谁送的？是妈妈，她送给我一条生命，我到现在还用着。抖音。晚上喝酒，来不来？不太舒服，然后吃了头孢，来不了了啊。太可惜了，是好几个单身妹妹在呢。以后讲话把重点放在前边儿。闹了。抖音。抖音。接近崩溃前，我奔向葡萄架下找篝火。
动肩膀表情夸张，爽的摇晃伴随我光。给你过个清凉，热的发烫，有点想再去新娘。抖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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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晚安，汤布利波。晚安，乌斯蒂西。晚安，小点点。晚安，哈呼呼。抖音。